到处找啊找啊，找啊找啊找工作，老板换了一个又一个，一个又一个，赶走出校门，我什么也不懂，花花世界呀，没有工作日子怎么过，一天到晚呀看着天空发呆，左思右想呀，总是想不出来，倒霉的人啊，为的总是我。我找呀找呀找工作，老板换了一个又一个，好多呀淘气还懒惰，你们也别瞧不起人，边干边学，谁的都成才，一心一意就能冒出来。成功的人啊，为何不是我？水适量，对于我市全年的农业生产将是一个很好的兆头。但据有关部门消息，近日多年不遇的虫灾即将来临，这种红色瓢虫会对西红柿等硬食蔬菜造成严重伤害，对付它们最有效的是除虫二号农药，希望菜农们要及时做好准备。除虫二号、一号、二四号，这是又是一号，二号可是空了。哎，是农药店吗？我是包包，请马上给我送一桶除虫二号过来。什么什么，这怎么办呢？只能进城去买。哎呦，去城里买，可地里的活怎么办？什么声音？阿鼠啊，包包老哥，我是从这儿路过，实在渴得不行了，就你不会生气吧？啊，哎呀，您这西红柿长得可真好，一定能卖个好价钱。我这会儿没工夫搭理你。您这是干嘛去呀？极品认真负责的菜地看管玉林包包，哎，包包老哥真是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啊，还贴什么广告啊，您看我怎么样啊？就你？您别走啊，我再给您推荐一个人，菲菲怎么样啊？菲菲他有时间吗？有啊，他住在这儿啊。菲菲，菲菲，哎，你在哪儿？哎，我在这儿呢。啊，阿鼠，你又出什么事儿了？哎呀，什么呀，是我给你找了点事儿干。菲菲，我要马上进城去买农药，西红柿过两天就要摘了，可这该死的瓢虫偏偏这时候要来，所以得找个人帮我看管菜地，你行吗？看菜地小意思。其实没什么，只是浇浇水松松土，有什么异常情况处理一下，我在天黑之前就能回来，不过要记住在我回来之前千万不要离开这里，懂吗？哎呀，您就放心吧。那好吧。啊，要是饿了，冰箱里多了。阿鼠，你干什么呢？水果香肠为什么不让我吃？只有吃饱了干活才有劲儿。哎呀，我头晕了。你又想偷懒了吧？什么偷懒不偷懒的？宝宝本来就没雇我嘛，人家为了帮你都饿晕了，连句好听的话都没有啊。好，那你辛苦了，你去歇一会儿吧。哎呀，这还差不多。
把我给弄下来，我被树枝粘住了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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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啊，多亏你来得及时啊，不然我的小命就没了。救命！在帮抱抱先生看菜地呢，你有什么事吗？你忘了今天是阿娟他们剧团新戏上演的日子。你不说我还真忘了呀。啊，好啊好啊，又能看戏了，那我们快走啊。哎，那菜地怎么办呀？我们答应抱抱先生等他回来我们才走啊。哎呀，什么菜地，看戏第一，走吧。你又出馊主意，这么多回了怎么一点长进都没有？哎呀，我也是替菲菲着想啊。既然答应人家就应该做到，演出过几天还有，看不成首演，以后看也是一样的，好吗？那我先走了，再见。再见。干嘛生那么大的气呀？哎呀，其实我不去无所谓，可你不去，阿娟一定会特别特别的失望。首演是最关键的，如果阿娟知道你没去，心里一定不踏实，戏也砸了。别说了，别说了，我怎么能把那些西红柿扔在地里不管呢？万一瓢虫来了怎么办呢？哎呦，哪就这么巧啊？瓢虫就今天来。再说鲍勃天黑之前也回来了。这啊，这样吧，你要是不放心呢，咱们扎个稻草人站在地里，不就万无一失了吗？那行吗？哎呀，能行，包在我身上啊。太棒了，你等着，我去再拿顶草帽戴上，效果会更棒的。喂，我是包包，你是谁呀？阿鼠、菲菲呢？哎，菲菲她在地里干活呢，您什么时候回来呀？买农药的太多了，得等到晚上才行，地里没什么事吧？啊，没有没有，一切正常。好好，那就好。还有，我刚打听到一个治虫的方法，用松树枝涂在庄稼的叶上，听见了吗？好好好，阿鼠，我就来。啊，再见。阿鼠，来了来了，来了！哎呀，忙死我了！哈哈，这下可齐了，多威！我看我还是留下吧。啊，哎呀，你该干的都干了，还留下来干嘛呀？好了，别再耽误时间了。稻草人，稻草人，你帮我看好地，我去去就回来，好吗？哎呀，这就对了，菲菲，听我的，没错，这工作也干了，演出也看了，包我满意，阿娟高兴，嘿嘿。各位朋友，欢迎你们的光临。啊，阿娟看到我们了。大家别乱，好不好啊？外边的。怎么没人接电话了？谢谢你了，叔叔。谢谢你，叔叔。再见。好好，再见。他们演的真棒，阿娟真棒。哎，要不是我劝你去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地里不会有什么事儿吧？走，你瞧他们不是好好的吗？啊，那就好。困死我了。哎呀，这是什么呀？虫，是瓢虫。快！哎呀！哎呀，这些瓢虫吃的都飞不动了。哎呀，西红柿，我的西红柿啊，你这个让我怎么办呢？您别着急，别难过呀。你们是怎么干的？哎呀，放开我呀，放开我呀呀呀！他们是深更半夜飞来的，我们总不能为您看地连觉都不睡吧？那我教你们的有办法呢。啊，可他没有效果呀，也不能赖你还撒谎。我打电话回来没人接，哇，你们干什么去了？打了个稻草人，我可饶不了你们。总算逃过了一劫呀。刚才包包说的那个土办法是什么？哎呀，谁知道他从哪儿听说用树枝抹在西红柿茎上就能治虫？那你怎么没说呀？啊，哪儿顾得上说呀？昨天看戏差点都迟到了。你老是这么不知轻重，早知道这样，我宁可不去看戏。啊，
好好好，都是我的错，谁也没逼你去呀、啊。其实真正要去的是你。阿叔，你，站住！哎呀，你跑不了，想一走了之没那么容易，你们得赔偿我。我们什么也没有，拿什么赔偿你呀、啊？这是什么？琥珀。琥珀。啊，有办法了。鬼话，还在骗人！你们能把它变成西红柿吗？能，咱们把那些爬不动的瓢虫做成琥珀。对，用树枝把它们做成琥珀，然后拿到市场上去卖。哎呀，松开我呀！哎呦，快点，我们开始吧。这一晚上才接了这么一点点的树枝。是啊，要把它们变成琥珀，还更难呢。叔，你看这钥匙环怎么样？你再看看包包做的这琥珀项链。这是用什么做的呀？就是好看了，我从来都没有见过。嗨，快来买呀！精致的工艺琥珀，千万别错过机会呀！快来买呀！书上说它是松柏树枝的化石。啊，绝对没有重样的，请随意选购。真是漂亮极了，我要这个。对，这两个我都要了。这是我的。我也去买俩。别急呀！太好了，没有谁倒是过来帮忙啊！我们就来。